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今天我们来个客户家修一台小天鹅的洗衣机啊，然后客户反映说报 E3的故障。这一种 E3呢，今天额外再发一个视频，因为它这一个除了这个地方，防撞筒开关，它跟那一个门卫开关是不在一块的啊。它这一个的门卫开关在哪个地方啊？它现在报 E3了嘛，在这个地方。看到没有？它这个地方本来是有一块磁铁的啊，但是这个磁铁掉下来了，看到没有？掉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就导致这个地方吸不到了。我现在把磁铁拉上去，它这个E3就消失了，然后把这个磁铁放上去，它这又恢复正常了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个毛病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处理起来有两个方法，因为它的磁铁还在的话，我们把这个磁铁洗干净，塞回去。打点胶给它固定一下也是可以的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把这一个板给它拆掉，然后把门卫开关在这个地方嘛，把这两根线给它短接起来就行啊。但是由于它的磁铁在的话，我们一般的处理方法是弄点胶水把它粘在这个地方，粘住就行了啊。然后我们就直接拿点胶水啊，把这个磁铁重新给它粘回去就行了。它这种一般是这种塑料老化，就是说导致这个磁铁卡不住了。挤点胶水，然后盖回去，让这一个门开关能够感觉到这个门关了就可以了啊。好了，这台洗衣机就是维修的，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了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